管怎样也改变不了。我的中国心，我的中国心，我是中国人，我是中国人，支持特区政府，支持特区政府，义正执法，义正执法，支持警方，支持警方，解除暴力，解除暴力，无国就唔会有家，冇家就唔会有学。我希望大家支持中国，支持中国，支持香港，支持香港。如果个地方系冇一法治咧，我绝对唔相信系会成功，同埋会继续繁荣嘅，系咪？一小撮人用暴力嘅方法去对付警察咧，或者你嘅行动形成咧暴徒咧，呢个系绝对唔能够接受。在心里的血澎湃着中华的声音，就算身在他乡也。香港是我的出生地，也是我的家乡，中国是我的国家，我爱我的国家，我爱我的家乡，真的期待香港尽快能恢复安宁。更多精彩尽在中国新闻网客户端。